在对于这个三元一次式的三元我们是在讲所属的，我刚刚变的颜色。我们这个三元是在讲，不是你的未知数有三元，而是你所属的维度。好，所属的维度，而不是你现在目前方程式上面给我的代号有几个未知数。因为我们以前国中训练你们的时候，元就是未知数嘛，对不对？那一元就是一个未知数，二元就是两个未知数。好，那三元感觉都是在讲三个未知数，其实不是啊。我们在讲三元几元的时候，其实感觉要讲的是你所属的维度，而你所属的维度的话，会决定你在那个维度里面可以接纳的未知数的大小。所以你今天如果在二度空间里面，你的未知数的多寡就只有 x 跟 y 嘛，因为你的点坐标就是只有这两个东西而已啊，这两个维度啊。所以你的变化就只有 x 跟 y。好，你愿不愿意把那个变化拿出来，就看你啊。好，所以我们看一下三元一次式，其实在我们的维度里面，我们看到的所属维度是三元，就是有三个维度。而这个时候你可以使用了未知数，可以使用 x 用 y， 还有一个习惯上就是用 z。你今天没有写出来，那是因为什么？因为你的力刚好是在讲这个你力啊，因为你的力的系数是零啊。OK 啊，所以它其实我们如果你告诉我说这个方程式，请你在三元的维度去思考它，那 OK 它就是平面。但是如果你说老师没有，这个其实是在二元里面的那就是线啊，那就没问题，这样懂意思吗？所以今天呢，从今天开始，你只要看到一个方程式，你要看的不是它的未知数有几个，你要看的是它所在的维度是什么。所以通常这种题目的题干它前面就说，它就会写在空间中。这个东西是一条直线，你看在空间中这个东西是一条直线，它其实就在抓你自己的那个什么思考的矛盾，你有没有把它转好？空间中，随便啦，反正你也不会管它在空间在平面。如果你不管的话，这个东西是直线，对你的经验至少以前几年的经验了，国中3年再到高中前2年5年的经验，4年半的经验，都会知道这是直线，所以他突然冒出这是直线，你会接受。可是你要注意，他前面有讲一句话，他说在空间中，那空间中空间就是 R3 就是3度空间。好，所以这个时候你所接受的未知数，他没有写，你自己要把它补上去。而且我也希望你养成好习惯把它补上去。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你在看某些讯息的时候才看得到，因为我们称这个叫做平面方程式，而且这个是叫做一般式。那你要从中间截取的资讯只剩下一个，叫做法向量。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法向量叫做2逗点1逗点0。好，如果你没有养成习惯把缺项的零补回去的话，你可能在写法向量的时候，你只会写2逗点1，你懂我意思吗？好，有的时候像如果他写 s 加3d 等于0，好，那同学写法向量的时候很喜欢写1 3d。好，如果这里是写2的话，重点是这里写个加1等于0，那就会写1 3d。因为你们会觉得法向量就是把系数抄出来的感觉，可是其实抄什么的系数？抄 x、y 旁边所属的系数，不是你现在看到什么系数就抄什么，所以这个是错的好，所以下面这是提示一下 ，OK。好，所以三元一般是它带给你的现象就是它正式宣告这件事情，三元一次式以后就是平面方程式的代称，你不能拿它再去做别的事情，为什么？你只要写出来是长成这副德行的，我都可以把它还原往上还原成定义式，我一定可以帮你还原回去。你说老师真的可以吗？你随便写一个，我们都可以把它还原回去。因为你只要对某一项去针对它去做调整就好。OK 好，那第二件事情是什么？第二件事情就是说，一般是后来他为什么会把它写出来，是因为它对我们来讲，它使用的技术更快。因为它其实就是可以直接宣告，因为你已经接受三元一次式就是平面，所以你以后只要看到法向量给你了，你就可以直接假设平面为 a 加 by 加 cd 加 d 等于0，你就可以直接把这个假设写出来。人家让你找平面方程式，结果以前是要慢慢的去思考，但是现在直接取结论，什么结论？因为你说三元一次式就是平面好，这就是三元一次式。因为我的未知数系数的次方没有超过1次嘛，都是1次式啊。OK， 它在空间维度啊。好，再来 A、B、C、A 是你题目给我的所以我就可以直接把法向量塞进去。好，
之后呢，你的解题方式呢，就是直接带点球地。因为对你来讲，你唯一还不知道的就是常数而已。好那以前的话是你通过什么点来把那个常数找出来，但是现在你导果为因，你把人家得到的结论直接拿来当你的因为这样子就是平面。那因为你的点要在我的平面，所以我就将点带进去。那等智慧发生，那你的 b 就求出来。之后就得平面方式。OK， 好，所以一般是它带给我们的特征呢，就是两个重点就是第一个，它就告诉我以后这个就是平面方式；第二个，以后找平面方式，只要把向量，你就可以直接做出一个最快速的假设。这个假设呢，你只剩常数不知道，你只要把点带进去就好。好，那我希望你们去比较一下这两种定义式和一般式之间的感觉我都这样去形容，定义是一种智慧的累积。你就是从无到有，这个才是智慧，你懂吗？你知道所有事情，所有科技的发展，0到1是最难的啦。那个1到2都很简单。你看苹果电脑，它发明的第一个滑的手机，这个是很厉害的。接下来大家都模仿它，都是从1到2。我只是从我会滑，而且我还会指纹辨识，我还会什么辨识，所以那个1到2那基本上都是跟随人家的脚步，所以踏出第一步那个很重要。所以你们要学的精神是在踏出这一步。因为今天这一题很简单因为它只是平面方程式，可是谁知道你哪一天你需要写出一个什么？写出一个苹果方程式你描述一个苹果的表面，其实说不定它有方程式你觉得苹果都是乱长的嘛？说不定苹果它有一个曲率就被你找到了，叫做苹果曲率。对你就会对苹果曲率下一个定义嘛。我说如果它是苹果，它的曲面就会产生什么特性？那你把那个定义写好之后，以后你只要画苹果，你只要输入进去。我今天要的是一个那个生长周期大概只有4个月的苹果你打进去，它那个苹果的造型就跑出来。有没有想过说，对它可以模拟它模拟是为什么？因为它有找到那个曲线的那个什么参数还有它的定义。所以你从无中生有时候你下了定义，你把它写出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技巧。因为你从文字转换成方程式，就是要有一个运算规则。OK， 那之后呢，截取出来一般是就是给大众用。OK， 所以这个叫做智慧的结晶，这才是智慧，这是结晶。只拿结晶的话，那应该是做不出有创新的事情。OK， 好，这个题外话讲完了。好，那我们来看，我们昨天解过了这一题嘛，对不对？所以我们从昨天解的这一题我分了2个式子来写其实就是要告诉你说，如果你单纯只是写这个式子来模仿我写方程式的方法，对因为你怎么会写？因为方程式都长这样为什么？你也不知道，你要从哪里知道？你要从这里知道。好，而且在这2个里面，你哪一个才会有把文字叙述具象化？只有这一个，这个才会具象化。具象化说原来平面的产生其实就是从我要描述这一个平面上每一个点，那每一个点都会符合这个条件。那这个条件是什么条件？我红色向量一定会跟蓝色向量相似。那这个条件我们就继续写，答案就对了。所以这个会比较有智慧，那个会比较那个快速而已。OK。好，你考试会用哪一种？考试大家用这一种可是你在学习一定要学一下这一种。为什么？因为这一种是你这辈子不会忘掉的概念。为什么？因为是天经地义嘛。你下了一个很简单，你自己都能接受的文字的定义，你只是把那个文字转换成数学符号，这就是一个很厉害的技巧OK， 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看，那平面方程式其实就只有这一种方法去写出来后来结果还有一个条件3。好，那条件3后面那个淡淡的字写错了，他写平面上项力3点，其实不要写。不贡献3点，那不贡献3点，基本上我们顾名思义，我们就已经知道，它就是在讲一个三角形。好，那这一个条件3为什么要把它放出来？其实这个是我们第1章已经铺陈好。我们第1章在空间中我们讲过，太难讲了，所以呢，我们总不能每次都画一个图，或者是拿一个模型来大家看嘛，所以。后来就有一个欧几里得，他就对于空间里面所有的几何图形都下了一个公设。那个公设就是我只要这样子讲就一定对，所以它里面有一个公设叫做不贡献3点决定你平面。对，是我们之前有一个公设嘛，所以这个条件3其实是公设留下来。不贡献3点就可以决定平面，因为我们说怎么样决定唯一平面？
这样的条件 OG 里得奖。那他说不用证明，对，我们也没有说要去证明它。可是老师，可是我今天是希望把它用代数式把它呈现出来。那我怎么样用不贡献3点把代数式呈现出来？所以这个时候你要记住哦 ，OG 里的它对平面下了一个说明方式。这个公式不需要证明，但是要转换成代数是有难度。所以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呢，我们就会利用这不贡献3点，看看能不能全部转换成条件1跟条件2。我今天给你不贡献的3点，他叫你去把平面写出来，那你要怎么写？你的序集最终还是要回到上面这2个。所以你之后会提供，人家会给你平面的特征，好，那个特征呢可能不是这样，可能是别的，那你就要写想，从你那些特征要怎么变成平面方式？你现在学的就是从这2个来的，那你以后接受到的条件呢，也是尽量回到这2个条件。所以你看哦，不贡献3个点怎么回到这2个条件？你看第2个条件，它需要1个点，那我现在有3个点，啊，你只是要其中1个点，那有很难吗？不会很难嘛。所以我们今天回到第2个条件很简单，我拿1个点给你好了，比如说 A 点。A 点就可以满足它的条件了，对不对？哎，可是老师，那条件1呢？条件1说我需要跟这个平面垂直的向量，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去想，如果你这个三角形产生平面，那你要的垂直向量不就是这个向量？垂直它又垂直它的向量，你要的向量不就是这个吗？因为你三角形就是那个面。那如果你要找那个面的法向量，其实就是画上去之后会跟它垂直，也会跟它垂直的向量。那这种向量的找法，其实我们可以慢慢凑，但是我们好像有一个预算规则，可以马上把这一种项找到，那个就是 y 基嘛。所以如果你真的要从3.4去取出来的话，那你的法向量就可以使用你的 AB 向量去 y 基 AC 向量，而这个东西基本上我只是取项不取量。OK， 取项不取量，也就是说，我只要把这一种项找到就好。所以我问你哦，如果你只是想要找这个项 ，y 基是一个技巧，但是其实我们也可以不用到 y 基。为什么？因为 y 基其实我们有吃过它的闷亏嘛，因为它要写行列式，行列式算出来又不一定很好算，对不对？像这次月考也有考到啊，有同学写出来的行列式其实是变号变错啊，所以它的答案就出现3个都是正数，就这样。好，所以。你今天给我不贡献3点，我要变成平面方式，基本上我还是使用一个方法，就是把这些线索，把它转换成上面这2个线索，那我就把它完成。好，到这边有问题。好，所以我们称这样的一个方法叫做3.4。好，所以看下一页。所以从已知的条件3，也就是不贡献的3点，也就是三角形 ABC， 我们称这个叫做3.4。好，那我们使用的技巧是利用你今天给我的3个点，不行，这样它就漏水。你不贡献的3个点，你想要决定出红色这个平面，那我们就会利用你给我的3个点其中1个点来当我平面上的点，再来之后再利用你的 AB 跟 AC 去外积出来，好，所以我们这样子完了之后你的 A 点找到法向量也找到，所以平面方程式又可就可以继续使用点法式完成。OK， 这样合理。对啊，因为我已经把你的所有线索都转换回原来的条件1、条件2了，那我为什么不能再从条件1、条件2继续完成平面方式？那就可以了。所以我们的另外一种给你平面的线索，不再给你点跟法向量，我改成给你3个点，不贡献的3点，可不可以？可以。可是你要做的时候还是要怎样？把点选一个出来就好。你说3个哪一个？随便你，你要哪一个都可以。之后法向量就用 y 积把它找出来。那有的话，那不就求出来了吗？你用右手定理去想说，老师你那个是不是 y 积错了，对不对？你说明它是左手定理啊。我们从这次月考里面知道，这个世界上有右手还有左手的嘛，对不对？为了大家不要混淆，
我还是把它写好 ，A B 和 A C，OK， 这样可以啊。好聪明 ，A B A C Y G 好这样，记住好了，这样可以啊。点法是这样可以接到。好，可是我要问你，除了这样子之外，其实你有没有新的想法？因为我给你的新的条件啊，那你现在只是忘不了原来的那个找平面的那个技巧。那你可不可以从老师如果他给我3个点，那我可不可以再重新下一个新的点来找这个平面？所以呢，3.4其实还可以让我们重新定义平面的特性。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啊，如果今天在一个我应该说未知的东西，用红色的来写好，好吧？对于这个平面，我很想要知道它，但是现在你只愿意提供我3个点，而这3个点呢是不贡献的3个点。好啊，曾经有同学问过说，老师为什么一定要不贡献？因为我们今天要求的平面是一个唯一的平面，我不需要无限多个平面。如果我今天的线，我这个裤子已经把我书包穿透。我如果今天这3条线贡献的话，那基本上包含这个线的平面它太多了嘛，很多啊。所以我们要唯一的话，那就要不贡献，因为这个时候它形成3角形，就有一个 surface 的面嘛。对不对？哦，它那个面就形成广大的面，你把它延伸出去。好，那如果他给的条件是这样子的话，你有没有办法让它的平面方程式再重新定义？不要用撇法式，可不可以再定义这个平面上的点应该要满足什么小条件？好，所以我们重新定义。好，所以呢，请你看一下，你有没有办法再重新定义这个点特性？咱们手机要关机，找同学知道。你有没有办法重新定义？对啊，我刚才教你一个平面的定义嘛，那你用那个定义已经写出方程式。那现在如果你有技巧的，再利用3个点再重新定义平面的话，那你就可以再写出一个新的方程式。有没有？新方有没有？你好像有想到，讲一下吧。你会怎么样重新定义这个平面？很好，他讲了一句话，他讲，如果现在你给我的3个点，现在是不贡献，好，那如果我愿意让平面上的点呢，先用 P 跑出来的话，他说，那这个时候 P 点应该会和 AB 还有 AC 这2个向量哦 ，P 这个点它和 A 所形成这个向量，和现成的这2个向量所夹的体积会是0。你去想一下这个画面，这个定义有没有什么瑕疵？这个定义有没有瑕疵 ？ABC 已经在这个面上，所以 ABAC 在这个面上没问题。可是你不要跟我说，因为 AB 和 AC 共面，那个太瞎了。AB 和 AC 一定会共面，这个2个向量不共面，不然你告诉我2个向量会发生什么事？好 ，ABAC 共面那没什么了不起，但是他说，如果你的 P 点想要在我平面上混的话，那你跟我 A 所形成的向量也要跟它长在同一个平面上，所以你们是没有什么体积可言的。所以他就对这件事情下了一个新的定义，平面上的一点。是 AB、AC 和最后 AP 体积为0。好，但是我们这讲的很抽象，因为也不是很抽象，就是讲的很不严谨的，因为应该要讲很仔细，什么体积？哦，6面体积。6面体积 ，OK 好。所以6面体体积为0的话，请问一下，这是一个文字叙述。好，那这个文字叙述，请问一下，你有没有什么代数是可以运算它？好，所以我昨天有讲了一个过程嘛，就是我们用文字讲了一句话，那这一句话你有没有办法把它转换成一种运算？所以体积有一种运算，我们在上面有学过，体积的运算就是什么？将3个向量的行列式写出来加绝对值就好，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会得到它的运算规则就是行列式。你说要体积为0，那就行列式等于0就好。
行列式完要加绝对值才会变体积，可是反正你就没体积嘛，体积就0嘛，那不用加绝对值，好，那就结束。所以我们对于我们的平面，总算又产生一个新的运算，就是利用这个东西。那这个是什么？如果 A 点就是 S0，Y 点 E 点，那 E 点跟 C 点的话，分别就是 S1、Y1、E1，还有 S2、Y2、E2。而你平面上的点坐标就是 SYB。好，你所得到的行列式就是要对比。这边应该要分开，我自己分开，我把它分开一点。好，所以我们就得到后，是不是就是新的定义的看到？好，这就是平面方式的第二种计算方式啊。我们刚才的计算方式基本上就是用内积为零的特性，衍生出了点法式、定义式。点法式的条件里面得到了定义式这个方法，还有一般式的方法。而那两个方法基本上的出发点是用内积为零。而我们现在学到了另外一个新的运算规则，就是用行列式等于零。好，那你会用哪一种来算平面？我问你。虽然最终还是回到一般式，为什么？因为浅显易懂嘛，表现很干净嘛，所以正常人不会用这个来写平面方式。可是什么人就不会这样？什么人才会用这样？你知道吗？什么人才会这样？告诉你，出题老师就会这样。我说下面有一个方程式等着这样考，请问一下它是什么？你马上知道他在写什么？他在写什么？他在写平面方程式。你不要看到说，哇，天哪，怎么这复杂性？天哪，好复杂！你不要不知道它是什么，它就是平面方程式。所以呢，有时候他就会重新包装平面的叙述，他用这样来形容一个平面，可不可以？可以哦。OK， 这样听懂意思吗？好，所以这就是一个技巧。好，所以平面方程式我们算是介绍完毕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题目。所以这里有一个题目，它是给你3个点，请你找出平面方程式。好，范例3，大家试试看。好。那因为我们基本上我已经教你2种方法，那其中第一种方法是将这3个条件还原成条件1、条件2，也就是把向量和点。这个点法是其实应该是练习一下就好。可是我希望你把行列式法也写一遍，不用算，但是写出来，至少让自己有一个概念说，哦，原来平面方式也有机会是这样子呈现出来。不要到了考试的时候，他有写一个过程，结果你不知道它叫做平面方式。那只是没有写成你喜欢看的那个样子，所以会写出你们不喜欢看的样子，那通常都是老师的错误。OK， 好，所以 A 点。的话，你会在思考上面会比较清晰一点。
减3加以14减2有1等于吗？好，是我们运算过程。所以我给你 A、B、A、C 嘛，向量啊出来啊，我就执行 y 积。好，那 y 积之后我就求到法向量，因为它就是法向量的方向。好，老师你不是说可以不用 y 积求法向量？对啊。可是反正我们现在 y 积已经学那么多了，应该大家应该不会算的，所以以前我们逼着它，但是现在可以正面引战它。而且你会知道，后来你要写法向量写久了，你也知道，每次都没一直画行列是每抄一次就一次风险的，你们这种抄东西的人，考完试都会说，可是我答案抄错了，对，为什么都不会不小心抄对的？反正错的答案抄对了，我的意思是这样，我都会把对的答案抄错的，很奇怪。好，所以我们后来在写的时候，像我写的话，我都会这样子放好，放好之后，你们都是行列式算法，都是抄2遍嘛。但是我们现在你久了之后，你会慢慢很厉害，这样遮起来就是一个算它，遮起来，你可以这样子算完，加符号就写出来了。啊，这样遮起来，这整完就是它了。你是慢慢抓紧自己的计算技巧。好，那之后我们使用的是一般式的方法就写出来了。OK， 答案就出来了。好，到这样没问题。好，所以这个叫一般式。好，那旁边呢还是一样啊，请大家还是写一下一个技巧，就是这个，是 SY 去减，它的点是1负1 2。之后2 3 3 1 1 2，是 OK， 看一下。所以写成右边这个方法的话，它其实也是在讲平面方式。我没有要算出来的，只是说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好啊，那如果仔细看的话，其实你有降阶语音值的技巧的话，你就会知道这个 A 减一会乘上这个东西，但是不是那个法向量的特性嘛？这个其实会乘上这一个跟这个的行列式，它就是法向量的特性嘛。所以其实我们的运算规则想法不一致，不一样的方向，但是最后会回来一样，是因为它的运算规则让它们连在一起。哦 ，OK， 你可以去体会一下。好，那到这边有问题？没有问题哦。那我们要讲最后一个平面方式求法的最后一招，就是这个3点式其实还有第3个方法。我给你3个点，你今天用点法式的定义去把平面定义出来 ，OK 可以。好，那我用体积的方式把你的平面定义出来，好 OK 可以。好，那还有没有第3个？好，那第3个方法是什么？好，我们讲一下。第3个方法其实是我跟你讲，它是取第一种方法的结论。第一种方法的结论就是一般式。那一般式里面，我们刚才就有下达一个指令，告诉你说，只要你要叫平面，一律都可以叫做什么 ？AS 加 BY 加 C。发现，你只要当平面方程式，你只要想要当平面方程式，你都可以说你长成这副德行。就算你什么都不知道，你还是可以假设出来。就像你国中，我说有一条直线方式来帮我学一下，你就说好，老师我来设 y 等于 a 加 b， 你就假设出来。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 y 等于 a 加 b 是直线？没有啊，因为你就把它当成直线的一般式。可是我问你你在假设 y 等于 a 加 b 的那个一般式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 y 不用假设未知数？应该要写 as 加 by 加 c 等于0，对不对？所以你国中在写直线方程式的假设，不是应该要写这样吗？对不对？可是你后来为什么取巧取这个？你为什么取巧取这个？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未知数会比较少，对不对？为什么未知数要变比较少？因为你可以少算一个未知数，就是它的未知数。可是我问你这样的直线有没有涵盖全部的直线？没有，因为你把什么直线拿掉？斜直线，因为你的 y 永远都在。可是有一种线就是没有 y， 就是谁 ？s 等于1 ，s 等于2，斜直线。所以你这个假设其实是将所有的直线里面剔除一部分，但是那一部分是小众，
那一部分是小众，所以你就觉得无所谓，没关系。这样听懂意思吗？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老师，那我们今天在假设这个平面方程式是这样假设，那你以前直线应该要这样假设，你取巧这样子去做，那我今天可不可以取巧？也可以嘛。所以呢，你要知道你的一个平面的方程式其实写出来不是只有一种表现方式啊。哦，举个例子 ，s 加 y 加 d 等于1好了，我也可以写2a 加 2y 加 2d 等于2啊，其实是同样的东西啊，你只是等比例放大。所以我们可不可以先让它等比例缩小到某一个系数是1？哦，可以。好，那以前你会把 y 的系数缩成1，那是因为我们以前有一个习惯，那个习惯叫做函数。因为我们在算函数的时候，我们喜欢写 ms 等于什么，对不对？那后来我们又说 ms 就是 y， 我们用这样的过程，所以我们很喜欢把 y 放到左边，让它孤立定的在那边。可是我们现在在讲的是平面，我们没有要故意谁，所以我们后来就会讲成一个简单的一个习性，就是那不如就让它这个加 b 移到右边去变减 d， 减 d 之后干脆来等于1好了。所以后来我们有一个假设的习惯，就是干脆设你的平面方程式的常数项为1。所以你的平面方程式就可以用一个崭新的面貌来重新定义 ，a 加 by 加 cd 等于1，这样听懂意思吗？所以呢，就这样假设。好，这样可以哦。好，那你要知道啊，你用一个简便的假设，好，以前你简便的假设就牺牲掉一部分的线，牺牲掉牵直线。好，那我这一次的这样的假设，请问一下，我有没有牺牲掉一些东西？有，好，请问一下，我牺牲掉谁？牺牲掉谁？大声一点，快点。就是常数项为零，常数项为零很好。但是如果我想要，我刚才形容那个我牺牲掉的东西是用几何特性讲的，牵直线。那你现在常数项为零是一种什么东西？你就要去想一下，常数项会为零，好，那我就帮你写一下。如果常数项零的特性被牺牲掉，那你就想，当常数项有零的时候，这个平面方程式一定会有一个解，那个解叫做什么？所以你在旁边写上，你西怎么写？西是这样。哇，这里哦，笔漏水了，好啊，我应该会写，可是它笔漏水，好，就牺牲了过圆点的平面。我这个是西哦，可是它电脑写不出来，我也没办法。对吗？相信我啊！有没有？你把都擦那么干净了，你看，实在是这么辛苦。好，所以呢，我现在教你另外一个技巧，那个技巧就是你可以开始创造一个新的方程式。好，那这个方程式，不是，你不是创造新的方程式，是你刚才不是在第一个式子，你已经把一般是给你的2个很重要的智慧的结晶拿出来了吗？那个结晶是什么？什么？蜜蜂。哦，然后去滴那个蔡雨欣啊。蔡心，有一只手刚才停在你的嘴巴上面。来，我们刚才在一般式里面，我们得到一个很重要的结论，那个结论是什么？只要长这样，就一定是平面。你已经认同了吧？你认同了，所以我才敢这样子假设啊。不然的话，你说老师你怎么可以乱假设一个方程式，说它就是平面？因为我说平面都是长这样。你已经在一般式那个结晶里面 ，OK， 你已经有共识了嘛？所以我这样假设好。可是这样假设好之后，你会觉得说，以前都会少一个未知数。那是因为你可以牺牲一些东西，那我现在我也来牺牲一点东西，我牺牲掉过一点的平面。老师，那你这样子的牺牲啊，如果你牺牲掉它，你这样子，那你怎么知道有这个答案？有啊，你等下解不出来，那你就写一个常数项为零的假设就好了，你懂吗？就像你以前我给你3逗点0、3逗点2，叫你代入 y 等于 a 加 b， 你告诉你求得出答案吗？你求不出来啊，求不出来就回去啊，就告诉人家说因为它是限直线。所以 y 等于 a 加 b 的假设打叉改成 s 等于 k， 重新来做，答案就出来了，懂吗？所以我们这样子做之后，3点代入。所以我们哪3个点呢？我们看一下哪3个点。1负1 2嘛，所以就会得到 a 减 b 加 2c 等于1，还有 3a 加 2b 加 5c。等于1，还有2a 加0b 加4c等于1，解联立答案就出来了。
所以是它的一个新的解法。好，所以这个新的解法，这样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哦。如果没有答案，你要做什么事？以图无解，笔都那么细，可是因为我放大太大了，放太大了嘛，是这样。好，所以我们这边写了，如果无解哈，以图，我要出一点字。if no answer， 好啊，你就这样一起写。AS 键，这是 close 的 ，AS 加 BY 加 CD 等于0，你就要重新假设你的匹配方式，不是应该用等于1，改成用等于0。那有同学就有想法，老师为什么都要用等于1啊？为什么不要用等于2，用等于3？对啊，你可以随便等于什么，那你就选一个数字嘛。那我们当然就选简单一点的，就1啊。如果你不喜欢，你选2也可以啊，不然你选你的座号也可以啊。